大杂烩，牛皮和鸭脆朵。哇，嗯，吃这么好吃的东西咋不叫我呢，媳妇啊？后面谁？看我搁厨房做吃的，你那不叫啊？你最爱吃的鸭脆朵。嗯，牛皮我爱吃，特别跟着。这是小罐的。这谁眼睛这么好吃？好吃吗？你感觉好吃？这也太香了。还有鸭掌了，小罐有鸭掌，大罐没鸭掌。脱骨的呢还是？嗯。骨脱的真干净。你这没话呀、啊？这太幸福了。嗯，撅个大腚吃你不累呀、啊？对呀、啊。然后还他妈坐着了。你再来一个，小四，再想吃鸭脆朵，再吃鸡爪。我看你给我咬下去了。嗯。我这是正常辣。小心，这样子，还有鸭掌。